因那针对中国扰乱咱台湾拢无停，国民党的副手赵小康是对中国发声，爱中国的军机唔好来乱。萧美琴是表示，两岸是爱长期的和平和稳定，唔是干那选举进前画坏就好。因那最近高端的合约是正做选举的争议甲焦点，赵小康和吴欣盈拢要求这合约爱全部公开。张博仪，张博仪。高困难的选区新店互选，加候选人用车队拜票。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萧美琴行程真满，早起到十几个人在所在，下晡是回来上班。对手赵小康向对方喊话，选情强基强烂，卖侵了台湾。萧美琴讲，唔那是这礼拜，两方要长期和平稳定，符合国际期待，呼吁对方爱护起责任。当然，这个礼拜台湾有非常重要的选举，但是每个台湾人民都希望两岸是能够和平、能够稳定的哦。我们任何时刻都不欢迎共军用恐吓威胁的方式来干扰台湾人民的生活。老共会不会听我真的不知道，所以也不知道他们怎么做决定的嘛哈。那但是呢，至少我敢呼吁，我敢要求，那你们敢吗？我告诉各位，如果1月13不幸选的是赖清德，我保证不要等到520，不必等到就职，两岸就会开始紧张。来到中台湾，到南投去选立委候选人马文君，赵小康搁再讲两岸议题，强调那赖清德当选，唔免等到520，两岸就开始紧张，呼吁选民用选票来改变现状。同时啊，这个高端合约一直未公布，唔是威士忌愈藏愈香，为安怎爱保存30年嘞？另外，民众党吴欣盈也发话，那要公开就全部公开。我们党的态度就是说，要公开就全部公开，否则部分的话就是在打这个政治上的这种策略啦哦，对民众要诚实诚信，对，这是一个政府对政府信赖的一个危机。吴欣盈下晡到新店进行车队拜票，先用台语甲大家拜年，并且介绍家己阿公吴辉西就是出身新店，也搁再讲到美中台关系。九二共识内容有当时的时空背景，就希望有新的对话甲新的讨论，搁再向前行。记者综合报道。